的话也是带着任务来到市场这一边的，主要的话是帮粉丝请一尊观音。他要求的话是一个满黄翡的一个料子，底子干净。预算的话是在中千左右的一个价位，能不能遇到合适的呢？现在的话先到市场帮忙找找看。这一款的话就是一个镶嵌成品来的，妥妥的一个高冰料，给你们看一下。非常冰润的一个料子，它下面这一边的话是带了一个黄翡的，就是相对是比较少一点，比较大件。这一种是什么价格的，老板？这一件？这个3万5。这一款3万5，种水，还有它的一个光泽度都非常的到位，就是预算相对要高一点了。这一件的话种水特别的好，而且的话它的一个牌型的话是比较大件的，是带有飘黄翡的一个料子。这边的话是一个大肚佛的一个题材。这种是什么价格的？都是一个正冰种水了。这一件，这个给你29，这一款4万5，哇，价格的话也是比较高的，很漂亮，很漂亮，料子确实很漂亮，水汪汪的一个品质。其实男女的话都可以带有这种题材。这一家的话老料还是比较多的，包括它的一些雕刻都是以前的一个版型在哦。以前的料子也有好处，就是用料会比较足一点，厚度的话也是卡到有8厘，种水无可挑剔哦。色花的话非常的满，再给你们看一下它的一个开脸，脸部干净，很慈祥的一个面容，整一件看起来很优秀啊。这一款的话，老板要价是2万的一个价格，不过像比起新料来说，这一种价格也不算过分哦。还是可以谈的，也是一个观音牌子哦，种水非常的细腻，是带有淡紫色的，一条色根的话是贯穿到底。不过这一家的话，主要都是一些绿色绿货多一点，黄翡的话倒没有几件哦。见这一家的话也是比较多的，都是种水为主的，有带飘花的一个料子，但是黄翡的话确实是比较少一点。这一款呢是带有一抹。很小，几乎都看不见了。不过种水还是很冰润的。这种要什么价的，老板？哪一个？这一件。这个6000。这一款的话，底子很干净哦，开脸部的话也是比较慈祥的一个面容。尺寸整体的话是有50多的一个高度。市场的话也是逛了一早上，确实像这一种满黄翡的一个观音挂件呢，也是并不多见。刚才的话也是给他发了这一款，这一件的话种水料子都还可以，而且的话是比较厚装饱满的一个料子来的哦。但是呢，这一种呢就是一个从前的雕刻手法，就看起来的话没有那么正装立体。给你们看一下，开脸的话还可以哦。这一件的话是给价4800的一个价格。就是尺寸方面的话，想要再大件一点的，主要的话它也不算很着急。那这一件观音的话，我们只能再继续预一下了。